未知，无中生有，万物生于有，有生于无，有之所始，以无为本。<laughs> 坐，下一个。 <laughs> 下一个，我来。<noise> 凤凰羽毛吗？诸位，这是一根真正的凤凰翎。 大尊，你没事吧？炎阳噬体是天界最高阶的法术，看来我要去会会这个蓬莱仙使了。大尊，切莫冲动。现如今花容灵力孱弱，贸然行事，只怕危险重重。是我的。 灵月没事吧？姐姐，灵月，姐姐，所有人回宿舍暂避，没有我的命令，不得外出。是是。姐姐，师尊，快看看梅三小姐。姐姐，<月>走。 魏灵月无碍，你扶她回去，好生休息便是。好，谢师尊。嗯，好，来。<noise>